人类大概是自然界中唯一没有翅膀就可以飞行的物种了。可飞机并非是永不出故障的，人类与自然和命运的抗衡是永恒的话题。在49年前，一架载有45名乘客的飞机在智利和阿根廷之间的安第斯山脉坠毁，45名乘客中有12人当场丧生，余下的27名幸运者在经历了严寒、断粮、雪崩等近70多天的痛苦挣扎后，只有16人在坠机的72天后获救。为了在安第斯山脉的山坡绝境中活下去，他们迫不得已要靠食用尸体维持生命。他们无法预料苦难会持续多久，也无法预料他们会成为安第斯山脉的食尸族。大家好，我是小 S。在节目开始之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别忘了点击下面的订阅按钮，同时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这样我在 TV 更新时就会第一时间的通知你。接下来，我们把时间追溯到1972年10月12日，乌拉圭的一支业余橄榄球队租用了乌拉圭空军571号包机，打算前往智利首都圣地亚哥参加一场橄榄球的比赛。在出发前夜，队长告诉队友们，飞机上还有10个空座位，可以携带家人朋友免费的坐飞机。就这样，其中的一名队员叫帕马多，带上了他的母亲妹妹，踏上了旅程。没想到，一场残酷的生死离别正等待着他们。1972年10月12日下午3点，当这架载满着球队队员及亲属的飞机在飞往圣地亚哥的途中，飞机突然开始颠簸，逐渐偏离了航线。由于安第斯山脉上空云层密，飞机撞上了山峰，机尾被撞飞，机身的前半部分从山体滑落，最终停在了厚厚的积雪上。机上的5名乘客当中另有7名下落不明，其中包括2名飞行员以及帕拉多的母亲。在空难发生的第8天，帕拉多的妹妹停止了呼吸。那一年，帕拉多也就只有22岁。这架飞机上大部分都是18到22岁左右，前途无量的学生，准备10月在美国参加橄榄球比赛的他们，还没有来得及体验人生的滋味，就与死神展开一场较量。坠机后，幸存的球队队长召集起伤势较轻的人员，将被困在机身的乘客解救出来。安第斯山脉终年积雪，到了晚上最冷的时候要到-30度。坠机当夜，又有5名重伤的幸存者在极寒的天气中离去。他们没有携带御寒服装以及登山鞋，更别说是登山护目镜了。为了防止雪盲，24岁的幸存者阿道夫用飞行员机舱的遮阳板制作了简易的太阳镜来保护大家的眼睛。他也是最终生还的16名幸存者之一。幸存者们将尸体搬到机舱外，将撞击后的机身作为容身之处。他们用破碎的木椅、行李箱堵住飞机的破洞，再用雪将缝隙填满。他们把飞机座椅套全部拆下来连在一起，裹在身上保暖。到了晚上就挤在一起，脸对着脸睡觉，让呼吸出来的热气温暖彼此。在幸存者中，有人携带了打火机，但是他们却找不到可以燃烧的物体，只烧掉了随身携带的近7500元纸币的美元，用于取暖。可仍然无法阻止同伴在这样恶劣的天气中离去。福不双至，祸不单行，厄运总是接踵而来。
一旦踏进了地狱，命运就会像个狠心的恶魔，使劲地踩踏着人类的底线。由于海拔较高，强烈的紫外线照射使得许多人身上起了泡，但是这不是最难以忍受的。以稀薄的空气之下，呼吸困难，物资匮乏，天气出奇的寒冷，都不适应人的生存。幸存者们抱定信念，等待政府的救援。发生了空难，政府一定会赶来救援他们吧。雪山上的第11天，收音机中听到播音员说，经过10天徒劳的搜寻后，智利政府决定放弃，不再继续寻找10月13日在安第斯山脉消失的乌拉圭猫鸡。这个消息在幸存者的心上重重地划上了一刀，这意味着他们必死无疑。而此时，他们随身携带的沙丁鱼罐头、巧克力等食物早已经吃光了，饥饿成为了幸存者们首要面对的问题。最开始，他们将行李箱上的牛皮以及飞机座椅下的稻草啃下来，用以果腹；用机舱座椅上的金属板盛放血，在阳光下融化成水后止渴。但很快，周围便没有了食用的东西。在绝望中，他们意识到，只有尸体、肉才能让他们继续活下去。当天晚上，有人说：“我想把尸体吃掉。”就这样，当天晚上，这些幸存的27人双手连成一个圆圈，立下了一个恐怖的协议：如果我走了，你可以食用我。就这样，幸存者们开始以尸体果腹。最开始，他们从陌生并且没有关系的尸体入手，就这样开始食用离去的亲人朋友。虽然食物危机暂时得到了缓解，但死神的考验却再一次让这些幸存者们感到绝望。在空难发生的第17天，一场雪崩当即夺去了8个人的生命，也同时摧毁了他们赖以生存的机舱残骸。此时，仅剩下了16名幸存者。日子一天天的过去了，最担忧的是，所有人身体似乎变得越来越弱，再也无法离开。尸体将被他们食光，剩下的只有大眼瞪小眼，看谁第一个倒下，成为食物。走出雪山的机会很小。在灾难发生后的第61天，帕拉多和另外3名幸存者意识到自己必须做些什么了，不能只是在这里等待别人的救援。现在要生存，必须要靠我们自己。帕拉多说：“我们要尽快离开这里。”等待充满恐惧，它意味着被判了死刑。帕拉多、卡内莎准备出发寻找救援，另外有2名幸存者陪同前往。就这样，他们带着较为温暖的衣物与足量的肉干向智利出发。在路途中，他们意外地发现了飞机的尾部，里面还有许多乘客们的手提箱，收获了一些香烟、糖果、干净的衣物。为了度过极寒的夜以及日光的暴晒，他们还想出办法将折叠的被子缝合在一起，做成了一个睡袋。终于，经过了9天艰难的跋涉，这帕拉多和卡奈莎走出了高山雪线，到达了河谷地带。不久便看到了骑马的人，这才得以向外界发出了求救信号。尽管精疲力尽，帕拉多还是带着智利空军找到了遇难者的位置。12月23日，在他们遇难的第72天，救援队以及直升机救出了全部的幸存者。
把他们送往圣地亚哥医院治疗高原反应、脱水、冻伤、骨折、坏血病以及营养不良等病症。在备受煎熬的72天里，有人精神崩溃，有人精神失常。在与世隔绝的无人之地，他们苦苦挣扎，只为生存下来。这16名幸存者的获救被称为安第斯奇迹。人类的求生意志有多坚强，大自然就有多造化弄人。这场空难不是最后一次，也不是第一次。16个靠吃同伴尸体而活下来的幸存者获救之后，引起了巨大的争议。我们都不曾面临这样的绝望与悲切，无法评论那些幸存者们的对错。在无人之地，又能怎么样的优雅活下去呢？换做自己，或许会更不堪吧。这是生命与道德的对视，是一个永远不会有答案的命题。犹如耶稣的圣餐，用自己的血与肉来供养维系别人的性命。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你们怎么看呢？欢迎大家留言讨论，赞同的给我发个 1， 不赞同的给我发个 2。记得点击订阅解密频道，同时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这样我在 TV 更新时就会第一时间的通知你。感谢收看，下期见，拜拜。